大家好，我希望最近的一切都好。我是 Lucas Andron， 以内力软件的全球客户经理。我很高兴终于有见到大家的机会。2020年对我们所有人来说都是非常困难的一年。由于新冠疫情，我们不能前往中国访问我们的合作伙伴、客户和朋友。有幸的是，我们在中国有两个出色的队友，他们在这一个困难的时期与我们的客户保持着联系。今年我们终于发布了新的 NeoStamp 的多软件，我们非常高兴能在2021年的上海ITMA展览会上介绍这个新版本。可幸的是，由于陆信全职，我们的西班牙人不能在这几天与大家在一起，所以我们决定主持一些完善会议。我们将担当 Inelli 的新发展，我们会讨论 NeoStamp Delta 的新功能， NeoStamp DTG 和 DTF 新的单一模式，如何通过 NeoStamp 来介绍墨水，也我们会讨论如何通过 NeoTextile 插件提高您在 Photoshop 中的工作流程。由于目前的情况，在晚上会议的位置有限，所以不要忘记及时主持。我祝大家有一个美好的ITMA，我希望能在晚上会议中见到大家。See you soon, bye bye.